峰的时候发生了49起，为什么呢？交警说，这是因为在昨天晚上的时候，很多市民还没有做好心理准备，然后车辆呢也没有换回雪地胎，所以发生了很多剐蹭事故。那么就刷屏了，说老天爷给大家开玩笑呢，说推开窗户依旧是银装素裹，艺术樱花，为什么？就是这还是算好的，让人心情比较愉悦的一方面。可是这场极端天气呢，也给大家带来了不小的麻烦。在今天直播开始的时候，我要给大家看2段比较有意思的视频。比如说现在这一段，有一位朋友的车啊，在经过1晚上的冰冻之后呢，穿上了一件冰盔甲。当他好不容易打开车门进去了之后，用手把车窗打开，然后发现冰盔甲岿然不动，他只好用手去把窗户戳破。阿拉山口现在刮起了12级的大风，可以说是暴风雪了，居民根本没办法出行。再加上塔城地区的牧区，牧民们现12点之后才能重新开放。那么也提醒准备出行的各位乘客朋友们呢，提前了解天气的情况和机场的航班起降情况。上课好。演员是不是晚一点？看